日本社会最干净的地方是哪？是求职的面试场。这里连裙子离膝盖几厘米都有精确的刻度，但就在这最禁欲的地方，却有一帮西装革履的老色批，拿着盖了公章的合同，干着选妃的买卖。你以为考官在看你的简历？不，他们正隔着职业装看你的底线。想要内定吗？筹码不是4级证书，是陪酒，是开房，是交出身体。这哪是世界500强，这特么是大型职场相亲角。日本找工作有个奇葩规矩，叫 OB 访问，就是拜访公司前辈。听着挺互助互爱，可一操作起来，画风全变了。前辈约你改简历，时间定在晚上8点后，地点从日式吧台滑向居酒屋，钻进 KTV 包厢，最后在酒店大堂刹车。好家伙，缺德导航都没这么偏，哪怕你躲在家里也不安全。现在流行视频面试，考官隔着屏幕一本正经的发号施令，换上家居服，站起来转个圈，让我看看你的背。知道的以为这是在招员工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在搞网络女主播海选。他们是怎么一步步下套的？有个大厂搞封闭实习，2天1夜，美其名曰团队建设。到了凌晨12点，男导师把女学生单独叫进酒店客房，说是复盘当天的表现。门一关，细肉来了，导师指了指沙发，自己稳稳坐到床沿上，不聊业务，专扒女孩的隐私，直到把女孩说得崩溃大哭。这时候导师深情款款地伸出手，你能握住我的手吗？事后女孩去投诉，导师怎么说？我这都是为了引出她的真心话。好家伙，把职场性骚扰包装成灵魂救赎，这 PUA 的技术，缅北看了都得连夜送面锦旗。如果是明抢，至少还能反抗。有个20出头的女学生被未来上司借口送去车站，直接拉回了自己公寓。门一锁，西装禽兽原形毕露，女孩拼命退到墙角，死死盯着那个男人，整整1夜没合眼，手里攥着一支2块钱的圆珠笔，心里默念，他再过来我就扎下去。在这场狩猎里，猎物能用的武器只有文具店里的便宜货，但最高级的狩猎连刀口都找不到。另一个女孩坐在酒吧里，带她来的是第一志愿企业的前辈。几杯加冰威士忌下肚，话题早就劈叉了，没人聊简历，都在聊你谈过几次恋爱。男人的手搭了过来，亲了她的脸，提议去她家。女孩本能地往后缩，我想回去了。这时候男人没发火，他只是喝了口酒，轻飘飘地扔下一句，我倒是无所谓，但你这样真的好吗？各位，这句话比迷药还好使，他没说一句不录用，但每一个字都在拿前途要挟。恐惧被完美塞进女孩脑子里，她只能自己说服自己，自己动手解开扣子。这套系统根本不需要强迫你，他把你推到悬崖边，然后温柔地问，你确定不跳吗？你可能会问，为什么不保留证据曝光他？有个21岁的妹子还真录音了，结果录到了什么？人事坐在对面，像探讨学术一样问他，你觉得牵手和上床哪个门槛更高？证据确凿，女孩敢报警吗？不敢，她只能默默退赛。为什么？怕被整个行业拉黑。系统连刀都不用出，靠恐吓就把你安排得明明白白。再听个更绝的黑色幽默，有个女孩在求职 APP 上遇到个自称内部高管的前辈，被叫到家里，一通高强度指导后，顺理成章发生了关系。事后一查，这大哥半年前就离职了，拿着过期的工牌，骗财骗色，连权力本身都是个假冒伪劣产品，只要披上这身西装皮就能白嫖。这杠杆率，华尔街看了都得流下自卑的泪水。
就算你头铁跑回大学求救，结果呢？学校把他踢给了心理室，老师看着发抖的他，没帮他留证据，只是灌了一大口心灵鸡汤。请向前走吧。好家伙，最大的绝望不是遇到 LSP， 是你满头是血敲开避难所，发现里面坐着的全是他们的保安。说到这儿，别光顾着骂那帮禽兽，你想想那些面试官，白天在公司里像孙子一样被社长踩在脚下，端茶倒水，唯唯诺诺，到了晚上，只要挂上面试官的牌子，就能在战战兢兢的女大学生面前体验一把当土皇帝的幻觉。他们剥削女孩，不过是为了在裤裆里找回一点自尊，可恨又可悲。深夜12点，为了个转正名额，为了付房租的工资，我们在饭局上不也一样陪过那些尴尬的笑脸，咽下过多少不想喝的酒？那份内定合同就是一个项圈，别人稍微拽紧一点，我们就得自己摇着尾巴走过去。这里没有逼你换家居服的 HR， 也没有给你灌鸡汤的保安，只有个还在认真生活的老哥。圈出你那个正在焦头烂额找工作的朋友，别嘲笑他，也许他只是没摸清这帮 NPC 的底牌。这是岛国那点事儿，别装了，我知道你懂。我们下期接着聊。